安，欢迎收听迦南之声，我是刘英叶牧师。11月15日，神选之王，耶稣的爱。我们今天读的经文记载在马太福音15章。RPG 我们祷告的金句记载在马太福音15章31节。甚至众人都稀奇，因为看见哑巴说话，残疾的痊愈，瘸子行走，瞎子看见，他们就归荣耀给以色列的神。有一位全新代课的转化力量，丹尼梅尔，这也是领袖高峰会议的一位基督徒的一个管理的大师，也是一位让人敬佩的属灵的伙伴。他的领受是说，成功之路是由修正错误铺设而成的。那么这样子看起来的话我们先不论成功的定义是什么，但就是说我们人会有错，所以我们要不断的修正。错误铺设就是由错误来铺设而成，我们一一来修正跟修改。我们会不会觉得我们有错？英语牧师有错，只要是人想的都不会那么完全的。但我们的主就是这么奇妙，就是他会知道我们人的有限，他的爱是可以来改变我们，特别是我们对那个传统今天经文其实一开始就是在讲这个法利赛人跟经学教师，他们从耶路撒冷来见耶稣，就问他说，为什么你的门徒不遵守我们祖先的传统？他们吃饭以前并没有按照规矩来洗手耶稣回答说，为什么你们为着遵守传统却违背了上帝的命令呢？上帝说要孝敬父母，又说咒骂父母的必须处死，而你们偏偏说，要是有人对父母说，我已经把奉养你们的当供物献给上帝了，他就用不着孝敬父母。你们拿传统来抵消上帝的话。哎呀，真是这位耶稣的爱真的是一针见血，他点出假冒伪善的人以赛亚指着你们所发的预言是多么正确他说，这人民用唇舌尊敬我，他们的心却远离我。他们竟把人的规律当作我的命令，他们敬拜我都是徒然的。亲爱弟兄姐妹，再次让我们思考，如果我们的传统不是爱，因为耶稣的爱是一个很高的标准，也算是我们判断事情到底这件事情有没有符合爱，还是符合规定。那么这位神他要我们有一些修正。英语牧师就是曾经在以前带领学生的时候，那时候对很多注意力失调的孩子，我们其实是不是那么清楚我们以前叫做过动，但其实后来我们都知道，他们有这样子的在脑里面的结构，是因着他们在注意力上面是没有办法随时调整。所以我会错怪甚至我自己的孩子，我3个孩子，同样的家庭，同样的父母，我们都没有搬家，也没有都没有什么情况，都是一样，将近20年30年到现在，除了仲宪哥生病以外，我们其实家庭的大的结构没改变，但我们这个人，我们被主所扩张了。我的第2个孩子，其实后来我就知道，他是一个在注意力上面，他很聪明，过目不忘，但是他对在注意
毅力的这个调整上面是没有那么快，他是很敏捷，他是很聪明，但是在某一些方面他没有办法像我对待老大一样的方式来对待他。但以前我都错了，我觉得要公平就老大是这样养，老二要这样养，结果没想到是崩毙所以我们错了我们就不断的调整，甚至于我们跟他道歉，因为我们真的只养过一个孩子，这个第二个，即便我从18岁在教会带领过很多孩子都一样，每个孩子都是独特的。所以我们感谢上帝让我们看到人的心，所以这位上帝持续的来开展他第二，接下来就说那些他召集这些群众说，你们要听也要明白很重要。那从人嘴里进去的东西不会使人不洁净，那从人嘴里出来才会使人不洁净，意指着人心罪性说出来的。所以耶稣一再的提醒当时法利赛人，当时候那些经学教师，他们的自以为，以至于看不见这一位耶稣他所带来的爱，他看重是人的心。所以耶稣一再说，你们到现在还跟别人一样不明白吗？难道你们不晓得一切从人口里进去的东西到了肚子里，然后又排泄出来，但是口里出来的是出自内心，那才会使人不洁净。因为人心里出来有种种的恶念，这恶念指使他犯凶杀、淫乱、通奸、偷窃、撒谎、毁谤等罪，这一切才真的使人不洁净那表面上的吃饭不洗手，这个都不会使人不洁净。接着他就举了一个女人的信心，一个迦南的女人来见他说，主啊，大卫之子，可怜我吧，我的女儿被鬼附了，痛苦不堪。他的门徒就要叫他走，耶稣回答说，我奉差遣只去寻找以色列人中迷失的羊。那女人一听到耶稣讲话，也不管是不是跟他讲，他听见了，然后马上跪下下拜到主的跟前说，主啊，请帮助我。耶稣说，拿儿女的食物给小狗吃是不对的。那女人说，是的，主啊，可是小狗也吃主人桌上掉下来的碎屑呢。耶稣看见这女人的心，看见她的信心，即便这个时候耶稣的阶段性任务是在寻找以色列人迷失的羊，但耶稣也没有被这个框住他怜悯的心，他爱这妇人的心，他看重这妇人的信心。他说，你的信心好大，照你所要的给你成全吧。他的女儿就在那时候就好起来，神的爱带来完全的医治所以接下来你看，耶稣离开他们，到山上坐下来，那些一大群跛脚、失明、残疾、哑巴的各种的疾病都到神的面前，神这个耶稣一一都来医治好他们，甚至又再一次使4000人来吃饱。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就是爱，他的爱不是让爱，不是看了不正确的不管，他的爱是在真理里面爱。所以他看到法利赛人按照传统已经偏了，只爱传统而不爱真实爱人的心，那个错误的方向，所以神也要点出。亲爱的弟兄姐妹，如果我们要跟随神，我们跟随神这成功的路我们要好好跟着主的话，我们真的要从心里跟起，有错了我们赶快修正，恳求主来帮助我们，启示我们
他也要带领我们，好不好？我们来默想耶稣的爱持续开展我们生命的境界。对我而言，很难被修正与改变的是什么？那么我们就恳求神来帮助我们。今天连接的这一首歌《耶稣的爱》，他要让我们在这茫茫的人海中，特别有很多人在伤痛的角落，破碎的心跟生命，需要的就是耶稣。恳求主来帮助我们，我们也跟神一起同工。恳求主也赐给我们一颗像他一样的心，也让我们与他一起同工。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你的爱来开展我们，保守我们的心怀意念，洁净我们的心，帮助我们内心里面。主，我们随着你的爱，我们不断被你更新，我们活出主啊，是你学生那样的事，让人在我们身上看见感受到耶稣你的爱，带来人生命的翻转，使人是有盼望，得着从神来的拯救。谢谢主，我们这样祈求祷告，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音乐牧师祝福我们今天活出爱，我们明天见。